眼前的女孩遭到了外星生物的追杀，因为害怕，她只能躲进一台冰箱，接着关上上面的盖子。本以为自己聪明不会被发现，转眼的功夫，外星生物就从她的身边经过，女孩吓得大气也不敢喘一下。本以为躲过一劫，没想到还是被发现，盖子被缓缓打开，下一秒就传来了女孩的尖叫。上校带着下属四处搜寻，其中一名士兵发现了女孩躲在了冰箱里。发现时，女孩头部中枪，早已没了气息。从他们到了这个超市开始，就不停的有人被杀，可连外星生物的具体形态也没有看清楚。看到女孩的惨死，凯瑟琳悲痛欲绝。经过这件事，上校决定立刻带着大家返回天文台。其中一名士兵脖子中枪，只能靠着队友扶着走回去。刚返回就对受伤的士兵展开营救。没多久，上校找到凯瑟琳，告诉他一个不幸的消息：刚刚那个士兵因为失血过多已经死了。凯瑟琳无比自责，如果不是自己执意要离开天文台找妹妹，也不会造成这么多的悲剧。上校安慰他说，这并不是他的错，猜测外星人一定是被什么东西吸引才来到了地球。这时电台突然传来了外星人的信号，而且比以往的强度更强。听